各位投资人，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啊，在这边为各位做本周的一个台股投资分析。那首先我们看到台股加权指数部分虽然历经这个上周的一个回测月线的一个影响之下呢，我们可以发现在今天这个指数是重新站回月线之上那而且是一个带量的一个红 K， 虽然成交量并没有比先前这个下杀量来的大，但是已经明显比昨天有开始慢慢升温了。显见目前这个市场信心已经有慢慢的回温的一个表现，当然有助于接下来整个台股的持续上攻的一个情况。那尤其如果接下来美股能够持续创高的话，在整个国际资金全球配置的一个逻辑之下呢，当然有机会带动台股来同步创高的一个机会。那另外我们也发现，在柜买指数部分也是在今天正式站回季线的一个位置。那其实我们先前也一直有强调说，因为现在整个资金偏好还是在中小型然后大型权值股部分，所以引发资金对于中小型股的一个排挤的效应，所以我们可以发现，在近期中小型个股表现是比较疲弱，再加上最近金管会对于这个投信炒股案有加积极的在调查，所以会让一些这个资金开始从涨多的一个中小型股开始做一个撤退的一个情况，可能会压抑近期一个中小型个股的一个表现，所以就现阶段建议投资人可以将整个你的持股开始做稍稍的调整，大高层的中大型股的一个投资比重，那可能在接下来会有如果台股接下来有一个反弹的一个行情，可能操作绩效会来的比较好。那就法人进驻们可以发现，虽然这几天市场的这个利空的翻空的言论比较兴起但是我们可以发现，在今天台股重回月线的同时呢，三大法人是同步做一个买超的动作，这是近期少见的一个同步买超的一个情况。甚至我们可以发现在期货的部分，外资也是今天再加码4000口的一个多单我们看多单又重回到5000口之上那显见这个外资对于台股的后市有慢慢开始偏多。那当然主要还是在台积电的部分，我们可以发现台积电最近有开始慢慢止跌的一个情况，当然有助于台股在最近这个位置来做一个止稳的一个动作。那当然接下来就要看这个苹果公布的财报能不能激励整个国内瓶盖股的一个表现，毕竟整个瓶盖股占整个台股的市值接近20%所以如果瓶盖股能够持续上攻的话，将成为推升指数向上的重要的一个推手。那以目前来看的话，其实苹果的股价是已经又再度接近分割后新高的一个位置。当然，如果它礼拜3晚上公布的财报是不错的，当然有机会激励它盘后股价来持续向上挑战那当然，对于整个国内供应链来讲的话，当然会有一个激励的一个效果。那只是刚好提到，因为台积电最近受到外资调节的影响表现比较疲弱，可能已经涨多的个股尤其是涨多的一个瓶盖股，可能再往上上攻的一个空间就相对来的小，有可能资金会转往基期比较低的一个个股来做一个琢磨。那像最近刚切入苹果供应链的一个飞鸿，就有机会成为这个资金寻找的一个新的一个标的它除了最近有接到苹果订单，也有接到小米的一些新的订单，所以在下半年它的营运是有机会来逐月走升，
再加上如果我们去看它的股价的一个周 KD 周线来看的话，其实它目前的股价是呈现一个位处一个相对低档的一个位置，所以它具有低基期低股价的一个优势，可能会是目前资金比较偏好的一个族群。所以在一个新的一个订单的一个想象空间之下呢，或许有机会激励它股价来持续向上来走高。投资人可以留意它在苹果公布财报后的一个股价表现。那另外投资人也可以留意在生技股的部分，毕竟台湾生技展是从24号会开始开展了，所以在展览题材之下呢，应该会有激励整个族群有一个多头的一个表现。再加上我们可以发现，在美国 NPI 指数近期也开始有一个止跌的一个情况。那如果随着美股持续创高，有机会带动 NPI 指数能够再向上来挑战，但对于台湾生技股来讲的话，或许是一个加分的一个条件。那当然有几个观察指标是可以留意的。第一个是在前一波领先大涨的一个3176的TIA的部分，虽然近期它股价表现是比较疲弱，但是可以发现今天它股价又重新站回月线的一个位置那如果它接下来能够在生技月的一个时间向上来突破的话，那有机会来往前高来做一个挑战。尤其它的一个新药的一个结果也快出炉了，那先前是预计在8月会有一个结果出来。那当然以目前的时间点是非常的吻合那不排除在这个结果出来之前，股价会领先创高，有一个庆祝行情投资人可以留意。那如果指标股创高，对于同族群来讲的话，就会有一个比较效应的一个带动。那另外一个观察指标则是1795的美食那它的美国药厂并购案呢，预计是有机会在本月来投审会顺利通过。当然，如果顺利通过之后呢，预计最快9月份它的一个财报就会做一个重编财报的一个动作，因为美食先前有并购这美商在亚洲的4家子公司，所以在并购案顺利通过之后呢，那它就会开始认列这4家子公司的营收，而且是回溯到今年年初。那以这4家子公司1年30亿营收来看的话，它光上半年就有机会认列15亿的一个营收水准。那以它跟它目前自己的原本的营收来对比的话，是增加大概5倍左右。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利多题材，再加上以这家美商在整个资本市场来讲的话，目前只有美食在挂牌，所以是有机会成为这个冠营收的一个标的那所以对于未来股价来讲的话，市场是有给予很高的期待。那现在就差这个投审会过关的一个临门一脚。所以如果投审会正式过关的话，不排除就会复制前一波直接跳空的一个庆祝行情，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它接下来的一个表现。那另外本周还可以留意的就是航太股的部分，因为这个成田是在今天做一个挂牌，那8月还有另外一个指标股汉翔会做一个挂牌的动作，那当然会炒热整个市场对于航太股的一个比价的一个行情。毕竟整个航太供应链在打入整个供应链之后呢，大概它的这个订单会相对的稳定，而且就整个市场需求来讲的话是稳定成长，所以只要能够打入航太的相关供应链，它的营运都可以有机会同步做一个持稳向上的一个表现。所以就航太股来讲的话，目前市场愿意给予比较高的一个本益比那就国内来讲的话，3004的丰达科它主要是做航太扣件的所以它的一个航太的一个算这个航太浓度是比较高的一个个股所以就整个族群比价效应的一个指标将会是3004的丰达科。虽然它最近股价在出量之后有开始陷入整理，但是不排除
随着如果成田股价持续走高的话，当然有机会带动丰田科来做一个同步走高的一个表现，投资人是可以持续做一个留意。毕竟它现在股价离创新高其实很接近的，那接下来只要再补一根带量红 K， 就有机会来进入新一波的一个多头的走势。那另外一档股价比较低的，则是2468的一个华金，虽然它不是传统的这个航太股，但是因为它有产品有出货给华航，那它也算是泛整个航太股的一个相关供应链。那当然一样，它的目前股价位置也是逼近创波段新高的一个位置哦。那接下来只要股价能够带量突破前高的话，不排除是有机会再走一波多头，跟刚刚的一个丰达科是很像的，投资人是可以持续留意成田接下来的表现。如果成田的股价持续走高的话，当然相关的一个概念股就会有做一个比较的效益，投资人可以持续留意。那以上是这边做的一个投资分析，那预祝投资人在本周操作顺利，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